Jeffrey，今天又看了一部电影啊。对，我今天看了《How to Train Your Dragon 哦，你觉得这部电影怎么样？》。很好。哦，它讲什么呀？讲一个男孩和一个 dragon。嗯哼。他们发生了什么事情呀？他们发生了第一。我要不要讲个故事？好想听听哦。现在以前有个小孩，他很喜欢打，在一个 island 跟他爸爸，他为了叫一个 Viking village，他爸爸是一个 leader。嗯哼。然后，但是有时候一些。Dragons 会来攻击他们的这个 village，就是火龙，然后很多种 dragon 会攻击他们，然后有一个叫 fire，那个是从来都没有被抓到过的一个怪一个。一个 dragon，但是那个小男孩 Hiccup 就抓到那个 Moonfire，然后他就找到了一个方法来跟这个 dragon 来玩。然后他就线索到所有的小 dragon 有个巨大的 dragon，然后那个巨大的 dragon 要让那些小 dragon 给他们食物，所以那些 dragon 才 attack the Vikings。嗯。然后那些 Viking 也是跟着一起打。打那个 dragon，之后他们一直打了380年，之后那些 他爸爸就找出了这个秘密，然后就派了所有的 Vikings，去攻击他们的这个 nest。然后之后，他们就大说，但是他那个小孩那个 Hiccup 也加入了一个，也是加入一个小队 Fire Dragons 的小队，然后他就带领这个小队，他找到了一个方法，怎么跟很多 Dragon 来 tame。他们，他就把这些 dragon free 了，然后 free 了，就是有些 Viking 就抓到了一些 dragon，他们就，骑着这些 dragons 打败了这个超大的 dragon，之后然后那些 Viking 就不打那些 dragons 了，他们就把他们当成他们的 pets。之后就看完了，这个故事就讲完了。你从这个故事里面得到什么启示呀？我岂知道？不，你可以，用另外一个方法来想怎么搞，因为那些 dragon 是 forced 去给食物给那个巨大的，但是那些 Viking 不打他们，给他们食物，他们你就不会，
变沙耶，他们只是 protect yourself。OK， 现在请拜拜。